开始结婚觉得很幸福，突然间觉得，哎，怎么好像工作有一点点绑在一块儿，然后开始有一点觉得，哎，都你拖累我啊，你不要害我，你看呢？所以这一两年，其实我们俩关起门来是有很多风暴的。我比较复古啦，因此到现在我一直都跨不出 vlog 这一步啊。嗯，那我太太是这个世代的年轻人，所以她当然会去开 vlog。啊，我就配合演出。看了这个你的影片之后啊，我就在家我们一边一起跳芭蕾，然后就穿了暌违已久的硬鞋。你的小腿很漂亮，还是猛攻猛攻。因为通常有我在里面，点击会比较高一点。他很可爱，他有一段时间说：“哎，我们不要老黏在一起嘛。”因为我必须讲，他嫁给我之后，我很辛苦，有很多的剧本不会来找他。因为一想到他就想到我，一想到讲说这观众怎么入戏，好，所以我必须说他这几年很委屈。这个年纪呢，好像哎已经结婚了，哎呦还没孩子，也没办法演妈妈，所以他刚好嫁给我这几年是比较少接戏的原因在这里，就是一个尴尬的阶段。已经结婚了，所以你要他演一个少女，或是演一个什么干练的单身上班族，可能很多的戏剧的单位也会有点担忧，所以就变成这几年他就很难接到一个戏。一开始结婚觉得很幸福，突然间觉得，哎，怎么好像工作有一点点绑在一块了，然后开始有一点觉得，哎，都你拖累我啊，你不要害我，你看呢？那慢慢又释怀了，所以这一两年其实我们俩关起门来是有很多风暴的。这一两年我们就慢慢的去消化这些工作上遇到的问题。那真的是很麻烦，我讲的都是事实。比如说找我代言，好，然后他们就会说，哎，那个可能可以来探班吗？还要探班？就是反正就是他们想要侧拍嘛，就有一点花絮。那我怎么开得了口？那我如果说不，是不是我就接不到代言？变成说啊，这个工作也跑了，那个工作也掉了，就因为我们这个部分好像很难配合。那确实不能配合啊，因为两家经纪公司权益不一样。他的代言费比我高啊，这两年很复杂。我觉得金老师可能代言费比较高。我一向都是薄利多销。你是说因为比较高？对呀、啊，你说这像话吗？不能得的话，就顺便喊一下加薪啊。得了哈，你说这种景气能喊加薪吗？现在来谈的尾牙都已经是直接说我们就是要线上。所以去年已经掉了一堆了嘛，中途喊卡。我去年尾牙订了十几二十套衣服，还没穿完就开始取消取消，春酒取消取消，所以这个疫情影响是很大的。损失哦。不要算比较快乐，不要去想，偶尔还是半夜会想到。